首先，我认为黄仁勋是不应该去下场站队 OpenAI。那这里面有几个原因，第一个原因就是他可能在 OpenAI 和马斯克的 Clog 之间，他有这个选择。那可能他认为马斯克你太强了，你太强势了，而且从某个角度来说，如果黄仁勋他选择和马斯克合作，那意味着什么？意味着他会成为马斯克的一个陪衬的一个配角啊。大家好，我是鸟叔。美国的科技圈刚刚发生了一件非常爆炸性的事情啊，这件事情既让人感觉到焦虑，又让人感觉到一种巨大的可能性，就是英伟达的 CEO 决定要投资 OpenAI 1000亿美元，可以说是英伟达和 OpenAI 深度捆绑。这件事情会令到谁特别担心呢？就是埃隆·马斯克。大家知道，马斯克前不久刚宣布了他的宏伟愿景，就是要通过人工智能，通过特斯拉的这个 Robotaxi 和擎天柱机器人，要把特斯拉变成一个未来全球市值最大的公司。那现在我想说的是什么呢？就是英伟达和马斯克这两位当今的科技巨头，其实很多人都很看好。第一，看好英伟达在算力芯片、在人工智能方面的巨大的影响力，同时也看好马斯克在实现人类愿景方面的这种雄心和壮志。可以说，当今在科技界处于第一梯队的绝对是像马斯克和英伟达这样的天才。但是呢，我们现在看到什么呢？就是马斯克其实他的特斯拉的市值和英伟达比还是有很大差距的。英伟达现在有4万多亿美元，而特斯拉只有刚刚也到1.4万亿美元的样子，还是有挺大差距的。那为什么黄仁勋不和马斯克合作，而会选择和 OpenAI 合作？其实这是一个特别有趣的问题。那我想，我谈一下我的粗浅看法这个一定是不成熟的，因为关于科技界那些事情呢，其实也是没有标准答案的都是在于英伟达或者是这个黄仁勋他内心的想法。为什么他做一个芯片公司？他按理来说，芯片公司其实它是属于什么呢？是属于生产产子的这样一个角色。抱歉，黄仁勋你应该选择相对中立的角色，向不同的科技公司提供芯片这样一来呢，你和大家之间保持一种和平友好的关系。但是你现在决定投资 OpenAI， 那就意味着什么？你明显的叫下场站队 OpenAI， 那自然和马斯克会成为竞争对手。当然，我觉得黄仁勋的这个选择，从某个角度来说，他是一个缺少某种自信，或者说他的某种野心感受到马斯克的威胁。从某个角度来说，他认为他应该和马斯克一样了不起，他不愿意看到马斯克未来会比他更加具有影响力。我想从这点来说，可能是我的这个小人心态去小人之心去衡量黄仁勋本身这个事情吧，我相信你也没有答案，我们只是作为一个第三者来去猜测他这个行为。首先，我认为黄仁勋是不应该去下场站队 OpenAI。那这里面有几个原因，第一个原因就是他可能在 OpenAI 和马斯克的 Clog 之间，他有这个选择。那可能他认为马斯克你太强了，你太强势了，而且从某个角度来说，如果黄仁勋他选择和马斯克合作，那意味着什么？意味着他会成为马斯克的一个陪衬的一个配角这个还是我的小人之心去衡量黄仁勋，但我觉得是不是有这种可能性？而他选择和 OpenAI 合作，其实是什么？是选择一个相对弱者的角度去合作。那么这个时候，他合作所产生的价值感是不一样的，也就是说，他的话语权和未来成功之后的这个地位也是不一样的，所以他会选择和OpenAI。当然不是说在人工智能这个方面 OpenAI 就一定比 Clog 要落后，甚至大部分人会觉得 OpenAI 比 Clog 也更厉害所以其实在这个黄仁勋选择和 OpenAI 站队合作的同时，就意味着什么呢？意味着他失去了作为一个中立者的角色。那同样一来，对于马斯克来说，黄仁勋的这个决定其实对马斯克是有一种影响和打击的。因为马斯克不管他的 Clog 人工智能还是他的Robotaxi其实他都会需要算力，都需要芯片
那么现在黄仁勋选择站队 OpenAI， 势必会影响他和黄仁勋之间的合作，也就是说，他要在获得那些芯片方面，黄仁勋肯定会尽量先满足 OpenAI 的需要啊，这样一来就会导致说，马斯克在算力芯片这一块就没有 OpenAI 的那样一种优势啊，那这样一来，我觉得对马斯克是不利的，但同时也意味着什么？意味着马斯克在他的宏伟愿景当中是遇到了一个很大的障碍有人说马斯克和董王川普之间的决裂会让他遭受障碍，但是其实大家看到决裂之后，马斯克回归科技创新之后呢，他的声誉各方面慢慢又回来了。其实他和董王之间的决裂倒不是什么最致命的，但是现在黄仁勋和马斯克的决裂，我觉得对他是一个巨大的打击。那是不是会导致说马斯克他要想方设法在算力芯片这一块来避免黄仁勋的这个举动对他的影响呢？我相信是有的。那马斯克会有什么方法？我们不知道。总之来说，马斯克他的这种愿景和目标是不会改变的。那他会有什么办法来克服黄仁勋在这件事情上对他的影响我觉得后续非常值得关注而且我也觉得黄仁勋的这个做法可能有他自己的意图和想法甚至我怀疑黄仁勋具有通过这种方式来削弱马斯克未来的这种宏伟目标的实现的这样一种潜在的可能性我想这个我不知道您是怎么看这个问题，但是我觉得这个事情仍然是一个非常值得思考的一个话题。